把南线捷运下面竟然还有个运动场，捷运使你生活更美好。看这个场地还蛮大的耶。看一下他们的收费，如果线上预约就1个小时100块，如果现场买的话就变200块。板桥的捷运站外面竟然有很多这种很大面的镜子，可能是给大家台舞用的，这场地非常的宽阔。这边也有，他们正在练习。它的设计真的是很便民。第一次去录节目有些波折，但我还算幸运的，联系我的小姐姐，后来有帮我沟通，那时间还是约在之前既定的时间。第一次录广播电台的节目，我是有一点期待，又有一点小小的紧张，大家就跟我一起去探索一下吧。现在我已经到了板桥了，现在我们去搭捷运。板桥的捷运很新呢。到了，不是这一栋就是这一栋。这边是新北大道，新北的风还是蛮大的呀。这次我有带猫头鹰陪我一起过来，因为也不知道会遇到什么情况。就是这里了，叫胡辣汤姐姐。是怎么样？是说，可能就是想要去成为一个 YouTuber， 就是这一段的部分，就是可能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那这一份就是你可以先看一下，如果你觉得就是哪里需要修正，没关系，我们可以再讨论。我们准备好了，好，不好意思，好，就在那。那东西其实可以带着。你坐这儿。好，老公坐这好不好？好，上上位给大哥坐。好，那我们先测一下你的音量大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早上吃了什么呀？嗯，有听到可以吗？有，可以。Hello, it's Joey, and this is another of our monthly episode of 放心住台湾。好，我们今天邀请到的是来自于大陆的胡辣汤姐姐。Hello, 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胡辣汤姐姐。当然，两岸结婚加上是在2021年疫情比较严重的时候，其实还蛮困难的。历尽千辛万苦，2021年3月我终于顺利的来到了台湾。然后，老公也是做人力资源的工作吗？没有，他是做技术的。哦，技术面的。对， okay, okay. 就是灯光类技术的，我们俩的职业不一样。适合做 YouTube 吧，他帮你打灯，你准备内容。对，打灯他是专业的。要怎么样去鼓励一下我们的新中国朋友们？其实没有人可以未卜先知了，因为我也不知道我今天会坐在这里。之前我也不会拍影片，我刚开始拿起手机的时候觉得，哦，好蠢，好尴尬，对对对对啊，好难受啊！你自己就会觉得啊。哦，就时间久了就觉得，哎嘿，就会，哎，就会有变化，自己嗨起来。刚开始也是拍，其实也没人看，那这时候你心力就要比较强大了，你就不要觉得，哎，我付出了，我就应该马上获得收获。你有这样的期望，可能你就会比较挫败。对，你要相信，就是你热爱、你喜欢、有兴趣这件事情，你就坚持一步一步的把它做好，尽量去发挥自己最固执的那个面向，对不对？因为其实英文有一句话说叫做 "fake it till you make it"， 就是在没有成功之前就假装吧。对，明明就是只有几个人在看，但是你觉得假装就是，哎，大家好，广大的这个观众朋友们，这样。If you want to check out her YouTube channel, which is available on YouTube, go to Pepper Hu, PepperHu。对 ，Right， 好，那我们今天非常感谢我们的胡辣汤姐姐来到 ICRT，Thank you， 谢谢 Joey， 谢谢大家，挺好的，很顺利。好，那我们可能到时候剪辑要摆什么姿势吗？就耶，台湾不都耶吗？1、2、3 ，OK， 谢谢，赞。什么？好，谢谢。谢谢。捷运发现台湾好宜居，看一下新北的捷运廊道里放的竟然不是广告牌，而是他们的市政。如果是大陆的话，我们的地铁廊道里一般都是会放广告牌，而且是那种有荧幕会动的那种很明显的广告牌。他们很有特色的是会放市政，学区行走我放心，人本环境最贴心。它就是有改造之前跟改造之后的一个对比，它会增加这个无障碍的坡道。在台湾生活的话，真的是对身心障碍者非常的友善。新北这边就是对居住这边的人都很友好，你看它这个改造前改造之后，这边的路到这边都变得很宽，这边也是，这个阶梯之前是三格，可能走的就比较窄，改造之后就变得很宽，
楼梯都给它打掉一个，就是方便生活在这里的人。还有新北市政府的宣传，这都是给人民的福利，筛检、塞肝。哎，原住民的好像比较年轻一点，40岁就可以免费筛检，为什么呢？而且介绍的都很清楚，如果是真的有这个塞肝，也不用太害怕，他就会告诉你怎么做，一筛二治三定期，也不要因为真的得病了就去恐慌，他也有相应的一个配套措施帮你去治疗。台湾对于老年人也是很友善，预防衰弱，乐龄生活，要保持你的身体啊，还有心理的一个健康，他们都会去宣导。板南线捷运下面竟然还有个运动场，捷运使你生活更美好。看这个场地还蛮大的耶，看一下他们的收费，如果线上预约就1小时100块，如果现场买的话就变200块。板桥的捷运站外面竟然有很多这种很大面的镜子，可能是给大家台舞用的，这场地非常的宽阔。这边也有，他们都在练习，它的设计真的是很便民，赞。所有的设计都是为民服务。我们已经录好出来了，非常的快。这一次去录节目，我觉得也非常的有收获。首先就是跟我配合的这位主播 DJ， 他叫 Joy， 他真的是一位非常专业、热情又平易近人的主持人。他身上有一点非常值得我学习，当他打开麦克风的一瞬间，他整个人就像通电了一样，哇，非常的热情有活力。我瞬间就被他的这股热情感染，本来有的那一点点小小的紧张瞬间就没有了。其实我做 YouTube 频道也是一个边做边学习的过程，比如我出去录节目，不只是单纯的去录个节目就完了，比如我跟主持人有互动，我就可以从他身上去学习他的这个优秀的特质，他的这份热情和活力真的非常的有感染力，值得我学习。如果我能学起来，那对于我的频道来讲也是非常加分的。那除了这一点呢，我今天还有一个非常正确的决定，就是带猫头鹰先生一起过去。为什么呢？当然他可以充当我的人形脚架，他不是这其中一点了，更重要是他可以充当我的镜子，因为在录节目的过程中他全程都有参与在旁边听，听我怎么回答，怎么跟主持人互动。当时主持人其实有问我一个问题，老公有没有参与我拍摄的工作，其实老公是有参与，比如这一次我来新北拍摄，他就专门放下自己的工作陪我一起来到新北，然后在录制的过程中呢，他也没有去跑神发呆，他一直全程都在听我是怎么表达，怎么跟主持人互动的。当时我正在讲话，其实我根本自己没有反应，那我老公充当的就是这面镜子，等出来之后呢，他就会跟我一起复盘我哪些做的是还不错的，哪些可能就是比较欠缺的，需要改进的，下一次如果再有类似的节目，我怎样可以做得更好。其实人生呢就像打游戏，这次来新北录节目对我来讲其实是一个全新的关卡，我也是第一次去录这样的节目，没有什么经验。那我的老公呢，其实就相当于是游戏中的一个队友的角色，那他的建议也是帮助我下一次能做得更好，那下一场游戏下一个关卡我可以通关更顺利。所以做 YouTuber 不简单的是吃喝玩乐，在这个过程中可能我们也是要去学习，去思考怎样能做更好的自己。那 YouTuber 其实也是一个非常好的职业，尤其是对我来讲，对我成长的帮助其实还是蛮大的。我也很感谢这一次机会，感谢邀请我的那位小姐姐，也感谢这一次的主持人 Joy。 也许未来他们还会找别的新住民去录节目，哎，我提前在这里跟大家分享一下，也让要去录节目的新住民姐妹不要紧张，这个节目真的是非常有趣，非常热情，非常有活力的节目。不知道下一位新住民姐妹他们会邀请谁呢，我们一起期待一下，也期待我的节目制作出来，等做好之后我再分享给大家。